家好，我小表妹又回来一个方块生存啦。上次小伙伴说这里可容易杀出爆爆弹，炸得家毁人亡，我才不信呢。就算有爆爆弹，我也会把它踢出地盘。现在地盘这么小，小熊猫都抱怨了。正好身上还有不少方块，而且水和蜂蜜能无限杀蜂蜜块，我的蜂蜜王国指日可待啊！继续把这边扩大，等会儿有了岩浆，还能做焦糖巧克力。啥也别说了，现在连张床都没有，夜晚实在太危险了。趁着太阳还在，赶紧动起手来撸方块。我这小庙地盘不大，客人都挺多，也不见给我带点特产什么的。妈，是小狼，还两眼冒绿光，我可不敢惹你。您这尊大佛挪挪位呗。哎，小花、小草、木偶人都来了，小羊怎么还不来啊？兜里都快变成垃圾堆了。听说有人在叫我，凑这么近告你非礼啊！啊，那我只能带着你的狼一起走了。哇，这野人真爱我骑狼。算了算了，还是先铺块地睡个觉吧。我是一只沉默的蛋，请不要靠近我，否则我会爆。什么鬼？你们打哪来的呀？完了完了，现在出去肯定不行，赶紧装死。哇，吓死我了，差点就来人了。赶紧扩张领土，做一颗封闭的家，就不怕爆爆蛋再找上门啦。来来来，地盘总算铺好了，一大片金黄金黄的，可都是我的劳动成果呀。没有灯，只好用星光包子来打地基了。一顿顿安排上，一晚就不那么黑啦。这次要做点特殊造型，就搭个小蜜蜂的头吧，像火柴盒一样先围起来，封顶后做出竖角，看看连小蜜蜂都闻到香味飞过来了。不过这可是我小表妹的新家，不能给你们机会把我这尊大头娃吃的喝的都有了，就差睡觉的家伙了。今天我就跟你死磕到底了。什么？三秒后出现爆爆蛋，还给我温馨提示，尽管来了，我看看会从哪儿冒出来呢？啊，怎么一出来就炸呀？就算我爆爆蛋，我也会把它踢出地盘。可恶，幸好没炸到我的新家。果然爆爆蛋不好惹，生存需谨慎呀。没办法啦，自己吹的牛还得自己把坑填上。我去，哪来的臭蜘蛛，还想跟我同归于尽？哎，怎么还带了两只爆爆蛋呀？妈呀，别冲动别冲动，糟了，营地沦为怪物的大本营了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看看这群凶神恶煞的怪，我都没招惹你们，还能不能好好做朋友啦？可恶，非逼我大开杀戒。先把这里阻隔开来，你还想翻墙？不知好歹，下去吧你。看来今晚我就只能跟这只小鸡一起睡了，你不会是早早派来看我笑话的吧？算了，我跟一只鸡有什么气，赶紧睡觉吧。终于天亮了，看着破败不堪的家园，要武器没武器，要羊毛没羊毛，以后我再也不来这里了。